一开始这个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故事概念，当时其实是讲一个男鬼然后要冥婚的这故事，然后那时候就其实非常想要做喜剧，然后看到这个概念呢就非常非常喜欢，然后一路包括从角色的职业，像是譬如说他原本是一个清道夫，我们把他改成现在许光汉饰演的那个角色是一个刑警，像是包括一些犯罪啊悬疑的元素，或者是另外一个角色其实是鬼，所以我们又放大了一些灵异啊惊悚的东西，但其实更重要其实是我觉得景荣写的一些情感面的东西，尤其是在最后，其实我们真正想要表达的才是真正想要整部电影想要说的，就是在爱的面前我们其实都是一样的。然后所有的喜剧都是悲剧加上时间，然后包括我觉得我们的电影也是，其实你想想看，如果毛毛的人生没有死掉，他跟他爸可能一辈子很难在同桌吃饭，所以我觉得大家觉得的喜剧其实真的往内心深处想其实都是悲剧，只是我们在电影里面有机会把它转化一个形式，把爱这件事情放在生死面前，就会觉得说对，这就是最重要的事情，没有任何比爱更重要的事情。